久闻天下会，在雄霸雄帮主带领下，不过十年功夫就已经晋升天下第一帮会，今日一见真是名不虚传。您过奖了，过奖了。哎，请，随便请。帮主，天下第一相士泥菩萨到了。参见熊帮主。嗯。我说泥菩萨，我帮主可是找您找了好多年，您终于出现了。多谢帮主抬爱。泥菩萨，准备好了？好了，请熊帮主将双手手掌贴放在太极图上。嗯，请熊帮主勉为其难吧。中古一遇风云变化龙，此话怎解？意思是帮主若是遇到风云，便能化作九天之龙，天下将尽在帮主脚下。那何处可遇风云？不知道。连你都不知道，风本无形无相，无一刻静止，云翳变化无常，飘渺不定，纵使穷究天机，亦算不清天上风云之反复。就算如此，我都要穷究何谓风，何谓云，无论如何，我一生宏愿得偿也算无憾了。不是一生，而是上半生。上半生，这是你上半生的命。那我后半生的命呢？时机未至，无以得知。何时才是时机？为何世人总爱探问天意？天意难测，不知是比知之更为有福。我要知，知才能助我掌控一切。是吗？要是我，您可不知。泥菩萨，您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帮主若是得了风云，便可得天下吗？没错。哎呀，那真是太好了！请问这风云指的又是什么？这就得问老天爷了，或者就要请熊帮主自己去参悟了。不管风云指的是什么，我誓得风云，以问鼎天下。堂堂北影狂刀灭人王，几时变成平凡农夫了？当年的聂人王已经归隐江湖了。南林剑手和北影狂刀各具一方护领风骚，所谓南山巅上火林烈，北海前身雪影寒，火林剑雪影刀乃是武林双宝，火林剑早已消失无踪，如今谁得到雪影刀就可以统帅武林。既然你现在自称农夫，就把雪影刀献出来吧。对我来说，雪影刀只是一把劈柴刀，我还用得着？不能给你。你不给，我就只好自己拿了。嗯。
小八，放开我妻子！你为什么不问他为何不闪不躲？你给他卖门，叫他如何闪躲？你这个山中野夫太不懂女人心了！我现在就解开他的卖门。你看，他依然没有闪躲。当初我是看上你北影狂刀的威名才嫁给你的，可是你现在是一个没名没姓的农夫，其实我早就忍受不了这样的日子了。想要回你的妻子，一个月后带着雪影刀到乐山大佛来，知道吗？恭喜霍庄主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多谢多谢，来，诸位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诸位，我霍步天何德何能，乘各位武林好友在百忙中赶来为我祝寿。既然各位都在，老夫值此之便宣布一件事：我霍家剑法将由我的继子金云继承。哎，庄主，怎么不传给您的亲生儿子呢？小犬无觉，资质平庸，金云才是栋梁之才。哎，金云呢？佛嫂，去叫他出来。是。哎，小少爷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老爷等你都等急了。哎，你在坑什么啊？这是我要送给继父的寿礼，我知道继父疼我，我也准备在寿宴上正式喊他一声爹。以后我要跟他姓霍，不再叫步惊云。那我们快去啊。好。霍步天，你好大的胆子，天下会招降你，你竟敢推拒，还明目张胆广宴宾客为自己祝寿。哼，原来是饮血骷髅血暗天，你什么时候也助纣为虐了？放肆，今天就是你寿终之日。这个人我已经注意很久了，他连一滴泪都没流，我想他不是霍家庄的人，把他带回去再说。在岷江、青衣江与大渡河汇集之处，由于水流湍急，船只每每在此触礁沉没。有鉴于此，唐朝时期乡民斥资建一大佛，以为镇压，取名为乐山大佛。风儿，你在这里等爹啊。爹，你不要抛下风儿。以报夺妻之恨。你在做什么啊？量水位啊，这是我们段家的传统。你有没有听过水淹大佛溪，火烧凌云窟啊？
我爹是江湖中赫赫有名的南陵剑手，他上回就是在水淹大佛溪的时候进入了凌云窟了，可是他从此就没有再出来过。我天天量水位就是要等水淹大佛溪的时候去找我爹，我一定要弄清楚我爹到底是怎么失踪的，那就是凌云窟咯。我不懂，水淹佛溪也会淹到凌云窟啊，应该是水淹凌云窟，怎么会是火烧凌云窟呢？我爹没跟我说，我就不知道了。那你娘呢？你怎么不问她？我一出生她就死了，我连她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。哦，对了，你娘呢？她是往上冲了，我要赶快去凌云窟找我爹了。我跟你去。孽人王，你终于又重出江湖了。灵儿，这一个月你过得如何？你有多久没见过我笑了？你说我过得如何？你该恨的是自己，而不是颜莹。是你自己不是美人心，能怪谁呢？雄霸给了我女人的快乐，我要的一切。你错了，颜莹。我告诉你一个秘密，你只是我利用的工具。你真的以为我会要你吗？我是为了逼孽人王含羞抱恨重出江湖，如此而已。雄霸，你像你这种沉迷权势富贵的女人不配与我平起平坐。这个女人我用完了，还给你吧。人王，熊霸！啊！哟！人走！呀！快！啊！打！这！啊！这！哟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血影刀果然厉害。哼，这一刀是魏莹莹的，你准备受死吗？横扫千军，跑啊！三分归元气，刀！
你醒了。爹爹，我爹怎么了？是熊帮主把你跟他带回天下会的。我不知道你爹怎么了。我是天下会的小婢女，叫孔慈。来，你该吃药了。爹，不要拦着我，让开。你该服药了。我不要服药，我要我爹。这位小兄弟，你冷静一下，你爹已经死了。你胡说。我师父说你爹在凌云窟被火魔带走了，活不了的。爹，不要我爹。以后就把天下会当作自己的家，安心的住下来吧。爹，爹，我要我爹。喂，你们是不是新来的？是不是新来的？没错，你们晚到，跪地上给我们磕头。对对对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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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新来的用足不要，敢不敢跟我们一较长短了？输的给赢的磕头，怎么样？好大的口气，给我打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面风，小心后面！他的胆子，见了帮主为何不跪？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段浪，是南陵剑首段帅的儿子。那你跟你呢？我叫聂风。我叫步惊云。聂风，步惊云。死罪难逃，死罪难逃哦！金鳞岂是池中物？一遇风云变化龙，一遇风云变化龙，风云，我懂了。帮主依你，请问帮主发现什么了？自从泥菩萨批说一遇风云变化龙，我便一直在想着风云指的是什么。如今我终于明白了。哎呀，请帮主快说，您悟到什么了，好让丑丑为您高兴啊。我已经见到泥菩萨说的风云了。哎，太好了，帮主。这么说您遇到了风云，您马上就要得天下了。丑丑，你说的没错，我们不是一起遇到的吗？我们？哎，在哪里？哦，难道莫非这风跟云指的就是聂风跟步惊云？我雄霸奉天承运，一统天下的宏愿就快要达成了。我决定在大弟子秦霜之外再挑选两名入室弟子，这两个人就是步惊云还有聂风。哎呀，这是大喜事儿，大喜事儿！你们俩还不赶紧跪下拜见师父。哎，大家都跪下跪下。哎，你胆子不小还不跪？我不服气。我跟聂风同时进天上会，为什么帮主独独选他不选我？嘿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。你我们帮主说话从来不需要理由，你没人敢问理由。你是叫段浪是吗？没错，我是段浪。好，那我现在给你两条路，一是立刻就去死，二是留下来当打杂的。你说你是要当死人呢，还是要当打杂的呀？快说。
免得帮主下令杀你，把你丢到山上去喂狼。我愿意当打杂的。罚你跪到午夜，恭送帮主。帮主一定回城府的奉天承运。为师传你天双拳，此套拳法讲求的是势不相容，凌厉无比。所谓拳中有拳，招中有招，杀意一起，所向披靡。谢师父。为师传你排云掌，此套掌法杀气腾腾，如排山倒海，似风生云涌般变幻莫测，如实如虚，掌势所及，无人可敌。谢师父。为师传你风神腿，这套腿法快比闪电，急似飓风，所谓招未至力先到，可制敌机先，横扫千军。谢师父。想找死啊！滚！聂风，是你啊！吓我一跳！我帮你带了一些吃的给你。聂风，你不用担心我吃的不好，我不在乎这些。大浪，我知道你受了委屈，所以给你带了一些吃的，快吃吧。大浪，我一直把你当做我最好的朋友，不要因为任何原因影响了我们的友谊，你说好不好？早点睡吧。聂风，我段浪认你是我的朋友，不过即使对你，我还是不会认输的。我总有一天要靠我自己的实力挣出头的。快点！云师兄，你以为孔慈抓兔子是为了吃吗？你错了，孔慈是因为喜欢兔子，想跟兔子玩。云少爷。
你可尽力了。林少爷，小的已经尽力了。怎么你的武功未见精进呢？是少爷的武功日新月异，更胜从前。天下会在雄霸三名弟子秦霜、步惊云和聂风的率领下，遵行雄霸顺我者昌、逆我者亡的旨意，开始他染指武林江山的计划。随着雄霸三大弟子的征服，天下会的版图不断扩张。拜见师父，金云拜见师父，聂风拜见师父。帮主移民，文成武德，奉天承运，一统天下。帮主移民，文成武德，奉天承运，一统天下。这个是和田的葡萄，这是贡品啊。好极了，这样我们就可以葡萄共美酒，尽兴同欢。有明月，有葡萄美酒，怎么能没有歌舞呢？孔慈，跟我同风师弟一同高歌一曲。哎，别忘了还有云师兄，我从来没听他唱过歌，不能放过他。好，来，敬他啊。云少爷，我也想听听你的歌声。还是孔慈面子大，对，来。很好很好，我雄霸的三个好徒弟啊，全都没有让我失望啊，我要大大的赏赐你们，江山易得，守成不易。我决定遴选适当的人与我共同掌管大好江山。哦，瞅瞅明白了，帮主的意思指的就是双少爷、云少爷和风少爷是吗？
仇仇，啊，这你就错了。天下会会众岂止数千数万，老夫必须抛私救公，以度悠悠之口啊！你们应当明白，胜利属于强者。是帮主英明，英明。嗯，仇仇，你马上昭告所有会众，即日举行堂主选拔大会，不得有误。段浪，快点，段浪，段浪，段浪，帮主要公开征选堂主，我们以后都看你的了。等你当上堂主，可要多关照我们哦。还有我红宇啊，段堂主。奉天承运，帮主诏曰：天下会问鼎武林有成，为广征能者，共掌武林江山，特公开征选堂主。为求公允，帮主三位弟子一皆参加角逐，胜利属于强者，死令。呀，我的机会来了！机会来了！注意注意！各位，这回堂主宝座之争，帮主为求公平，我们双少爷、云少爷、风少爷都得参加角逐。今天初赛必须选出六名能者参加决选。各位当珍惜这一次千载难逢的好机会，竭力以赴。下领教了，佛山无影脚，身手还真了得啊！你，你，嗯，我们经过一番激烈的角逐，我们帮主的三位入室弟子双少爷、云少爷和风少爷，以及我左手边的杨真、徐红，还有这毫不起眼的段浪，都进入了决选，明天将顺利的产生三位堂主，这胜利是属于强者。那个不行，简直太过分了。我拿了些伤药，可以治你们的伤。那个不哭死神简直目中无人，段浪，你一定要打败他，替大家出口气。段浪，你有没有信心打败那个步惊云啊？当然有。你确定？步惊云是帮主的入室弟子，你若是把他打败了，帮主会不会不高兴？不会。你确定？
帮主求才若渴，知人善用。他要是知道有人比他亲手教出来的徒弟更优秀，他应该高兴才对。这是天下会的福气。那明天我们就看你的了。等你当上堂主之后，可要多多关照一下我们这群弟兄啊。放心吧，我会的。我这就去登记，指名挑战步惊云。喜欢坐在这里，我讨厌人多，这里没有人骚扰我，所以我喜欢这里。这里虽然风大一点，可是风景还不错，而且让人感觉很舒服呢。这里风很大，你还是先下去吧。不，我要留在这里陪你。练得挺勤的哦，因为我势在必得哦，希望有一天能为熊帮主所重用。哎，是是是是是。请问文总管找我有什么事？啊，有事有事，帮主啊要见你呢。真的？真的。帮主要召见我？哎，快点快点啊！我就知道天下会不会有怀才不遇的事发生，我日夜的苦练，总算没有白费。小人段浪叩见帮主，敢问帮主召见小人有何训示？段浪，明天你跟步惊云之战绝对要败。为什么？这无需跟你解释，你照办就是了。帮主，您常说胜利属于强者，小的自问最能胜任堂主之位，如能得位，我发誓一定效忠帮主。普天之下只有我才是真正的强者，我的徒儿绝不能败在一个带衣入会的人手上。帮主，段浪等这天等了已经很久了，求帮主。够了，别说了，段浪你还年轻，好好干，天下会不会亏待你的。好了好了，走了走了走了。帮主，去去去去，求求你给我个公平的机会。帮主，帮主，求求你，帮主，帮主，给我个公平的机会。帮主，帮主威名，文成武德，奉天承运，一统天下。决赛开始。
没事吧？甘拜下风，承让了。段浪，你为什么不动手？想不战而败吗？却窗外的天已变亮，原来新的时间越来越长，没有你的异乡，只有冷风陪我流浪，我怕我的思念游不过这片海洋。别对我说是太昂贵的誓言，我握不住也看不见，最后随着浪涛消失不见。别对我说永远永远永远，永远不是我要的明天。你爱过我就已足够，就算到了最后爱一个欠，只求你留我在你心田。是我要的。